免不在意，咱们不客栈，我们客栈方面话，也是讲没播来点表列啥，没播来点表列啥。也播这么播，买落来也总熬住车震，买落海，也总熬住车震，没播来点表列啥，买落来也总熬住车震。没播来电标，你们看见的这个标房子，你们看见的房子了吗？沙就是方言，高莫是沙就是这个。买落来有一天也总全部熬住拆整，全部要拆光拆尽。没播来电标列沙，买落来也总熬住拆整。这个啥是方言？这个一种呢尽是方言哦。方言说观众，一众观众，方言说观众。我们是人类的一份子，别人多有酒，我们多有唱。背呀哈，我们一个族，人民大团结，和谐共建创美好的家园，北至老港北。